啊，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我们来收看一下这个视频啊，又是那个女人 Robbie， 她又回来了，啊！看一下在复出首战能有什么精彩的表现。这把牌的话是33做了一个加注500，然后 Robbie 选择 call 住，好像还有一个人啊，还有一个89是吧？也是 call 住，翻牌圈18，Robbie 中到了顶对啊，3家都过，转牌又是一张 K， 继续过，3家又过，合牌又掉了一张方块3啊，这是后门花到了，但是没有人打，3枪那个转牌和翻牌都没有人打，然后合牌 Robbie 手拿了一对圈，觉得自己可能大了啊，打了一个2000，看看什么情况啊。这个33的话，不出意外应该是要做一个加注的，因为我们来分析一下，如果说在有人中 K， 那转牌肯定会打，对吧？然后有人听牌，转牌可能也不可能仅仅是选择一个过牌。那么合牌在这里打出来的话，33倒不是很惧怕什么后门花啊，或者是顺子啊，所以说肯定是要做一个加注到6000，这个加注比较小啊。这个加注还是比较小的 ，Robbie 还是 call 不动啊，这牌打的没什么问题啊，破掉了。好，让你看一下什么牌啊，一样把1对3亮出来了，秀一下自己诚实的形象。这不是我们的老朋友 Phil Hellmuth 吗？不知道 Phil Hellmuth 在这个桌子上有什么精彩表现？我们来看一下，庄位 K 圈做了一个加注，大盲位置的 A4 Robbie 选择跟注，翻牌运气不错，中到了一个顶对 ，K 圈的话一个卡顺，过，转牌一张 blank， 一张2，A4 继续过 ，K 圈觉得哟你又过，那不好意思了，我这里要主动一点啊，打个2000，最好是打个2000能收持啊，有没有这个机会？但是Robbie 不给他机会 ，Robbie 进行了一个过牌加注。做了一个非常迷你的一个过牌加注啊 ，K 圈就 fold 掉了。主要是这个面的话，虽然是自己听一个卡顺，但是在同画面去听卡顺好像也不是很合适，对吧？所以就 fold 了，不想要再去制造波动，也不想要去什么draw牌啊，浪费钱啊。fold 了也没什么问题啊，这把牌哟勾勾撞 AA 啊 ，K10 open。High jack 位的勾勾 3 bet 到2000 ，Robbie AA 4 bet 到7000，这里 K10 也是被隔离走了，那剩下勾勾跟他单挑啊。Robbie 翻后没有位置，但是问题不大。勾勾应该在这里不会5币啊，那选择一个 call 住打翻后，看一下翻牌没有勾啊？哦，没有勾，995啊，很好啊，勾勾没有帽子，舒服。Robbie 翻前4B 的激进者，这个面上过一下，这个过牌不错啊，这个过牌不错。好的，勾勾也是过，转牌掉了一张 K，AA 继续过。那勾勾我觉得应该不会打吧，不会打了呀。对手如果是 AK 自己4B 自己的话，也这里中了啊。比自己更加大的对子的话，也是，哎呦，合牌又是一张圈。那勾勾真的很不舒服啊 ，Robbie 这里要打价值了，不打的话没什么价值了，我感觉啊，打不到价值了。勾勾合牌应该也不会打了。15000的底池开了5000，1/3抛。那勾勾直接付掉了嘛？虽然是一枪很轻的价值下注，但是勾勾也并没有给到 Robbie 任何的支付啊。嗅觉灵敏啊，嗅觉灵敏。这个 Robbie 之前我感觉拿勾4这把牌给自己做了形象之后，但是大家好像还是挺尊重他的吧。这个 K10 的加注，CO 位置的89同色做了一个3B 到2000。
我喜欢这个 three bet， 我也喜欢8-9同色这手牌。K10杂色要去 call 住吗？打翻后吗？没有位置的。感觉 Robbie 好像变漂亮了嘛？大家有没有这么觉得？啊，这里什么翻牌10-15啊？直接3条10啊 ！K10 啊 ，K10 过牌跟注，过牌跟注，转牌是1张7。哎，那8-9的话2头顺子停牌了，有意思啊。K10 继续过，主要 K10 这手里捏掉了一张黑桃 K 是吧？也不是很在意这个同花听牌啊。8-9继续打了6000，那你说这里 Robbie 想我这里到底是过牌跟注还是过牌加注啊？这个面好像发的倒是有一点湿了，转牌有更加多的听牌产生了。Robbie 是直接推了34300，那8-9这里靠不动的。Nice hand Robbie， 受到了 Eric 的表扬啊，你这把牌打得很好啊。这把牌是9-9，又是一手比较不错的起手牌，位置不太行啊，9-9还行的，牌还不错。加到500。90同色还Jack，看一下啊，90同色怎么说？又是一个3 bet 到1500。Meanwhile, we've got somehow these players still have cards. We still have to commentate. Accountant has Queen 5 of Spades. 小盲位置的圈5杂色直接 fold 掉，大盲位置勾死也是 fold 了。好，9-9跟注。啊，还没有发牌就 check 了，盲 check， 翻牌60勾，60勾。这个就是像我们打线上扑克，直接就是过牌或者弃牌吧，可能有这个键点了一下。好，转牌是1张7啊，翻牌90中了11对，没打。转牌的话是 Robbie 打90 call， 合牌又是1张6，过牌。我们来看一下啊 ，Berkey 看起来很专业的样子，但是也 check back 了，showdown 比大小。收持，哎，没有什么火花嘛，大家都很平静啊，大家都很正常，没有发疯。我想看一些疯狂的这个牌谱。看 A90 A3 中到了顶对，92是什么进来？庄位靠进来，中到9一对。Robbie K8 是什么？后门顺，后门花。A3 也是过，看一下92。92在这里打了7000啊，1700啊，打了多少啊？反正开了一枪，这个字有点小，没看清楚啊。这里转牌掉了1张红桃5 K8，后门花来了啊，后门花的听牌。92在这里我觉得是打不动了啊，这里一枪打出去，扣了2个人上来，你这个9一队已经无欲无求了，对这个底池。没什么希望了，要么他希望合牌再掉1张9啊，或者来1张2啊，92已经无关了，合牌掉了1张7，K8 Robbie 中到了后门同花，哎，还是过。好 ，A3 在这里要下注了，价值下注。哦 ，A3 也是过牌 ，A3 也是过牌，那么92要打了。92开了一枪，
啊，不对，那是 A3打的，这个显示怎么有问题？一会儿这个打，一会儿那个打。A3打了，A3打了3000，打了多少？打了1600是吧？打了1600，遭到了 K8的过牌加注。A3这里踢脚很小，但是这里是自己手里拿掉了一张红桃 A 的。这张石是什么石啊？是红桃石吗？哦，这张石不是红桃，是方块。被Robbie 收持了 ，Robbie 收持了。A3是选择跟住了，因为 A3觉得自己拿到了一张红桃 A， 到底对手是什么牌活牌打得这么激进啊？不是很相信对手有红桃，种花的可能啊。这个翻牌469，Robbie 超对，2张草花没人打 ，flop 过，转牌又是一张5。哦，这里集齐的话是一个2头顺子听牌。Who knows how long it's going to go at this rate? The fuel is Opus. The time is 9:30. The temperature is a brisk 49 degrees Fahrenheit. And I'm happy to be here. This is a lot better than Delaware. No offense to anybody from that area. I don't know what happened here, but Robbie is going to go for a thin slice. 活牌又是一张6啊，实打了6000，集齐2头顺子听牌破产，被盖了一顶9的帽子，这里能跟吗？77的话，他是阻断了顺子的可能，是吧？2张7阻断了顺子的可能，那到底对手是什么牌呢？哎呀，有一张9我也赢不了啊！吉吉在这里想啊。我感觉 Robbie 好像打牌跟不一样了嘛，有点高手的形态展现出来了。机器支付了啊，看一下，花6000看一下你的底牌到底是什么？哦，原来是1对10，牛逼。